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熊哥。今天啊，咱又来到一片荒田啊。这个荒田啊，有好久咱没过来。今天过来发现这里的水啊已经干了，但是刚下来的时候啊，听着草丛啊呼呼的声音，大家听到没？现在还有声音，不知道什么声音啊，就像打草的声音，说明草里啊可能有东西。咱找一下啊，看有没有东西啊。虽然水干了，但是这里啊有很多洞穴。刚来的时候发现很多东西啊，而且草有动静。我去，那什么？我去，金黄色的东西，看见没？哇，兄弟们，好像是个大老鳖啊，黄金大老鳖，非常庞大，而且很凶。你看，它想伺机攻击我，它已经看到发现我了。哇，你手里走了，千万不要被它外表所迷惑啊！它像这样头缩进去啊，它是想攻击我们啊！果然有东西啊！嘿，去！你看到没？哇，你看，非常凶猛啊！一个大老鳖啊！我的天，看，金黄色，全身金黄，身体有点湿呢，不是太干，这说明这里啊，可能哪里还有水，也有可能上游有水，也有可能对面是个灌河，你知道吧？是一个灌河可能上来的。你看，非常辣眼，非常漂亮，颜色非常漂亮，金黄色的，全是金黄色的。这种甲鱼啊，它上来只有一个可能，就是现在啊，这里啊，虫子啊，还有小青蛙、小牛蛙非常多。它过来啊，就是逮这些东西吃的。你看，身子非常胖，哇，这一只啊，感觉啊，至少有个3斤多往上啊，3斤到4斤左右。我们这里啊，黄金老鳖啊，一般的价格都会卖到120到150。那今天这个价格估计能卖到顶价150一斤。那么能卖150一斤啊，这只价格就值500块钱，哇，太爽了！今天刚来啊，就大赚特赚了。不知道前面还有没有，但是啊，以我的经验，如果能发现一只，可能还有下一只，对不对？可能还有其余的。哇，今天啊，咱视频啊，先分享这里。等我回去啊，因为今天没有带装的东西，拿个装的东西过来，然后再继续找，再装起来。而且这附近啊人比较多，咱们带个东西装起来，不告诉别人，方便咱们继续逮。好了，喜欢我的可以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啊！哇，吓我一跳，原来是个小青蛙。